一、二、三，看不穿是你失落的魂魄，猜不透是你瞳孔的颜色。一阵风，一场梦，爱如生命般莫测。你的心到底被什么蛊惑？你的轮廓在黑夜之中淹没。看桃花开出怎样的结果？看着你抱着我，目光似月射寂寞，就让你在别人怀里快乐。爱着你像心跳难捉摸，画着你画不出你的骨骼，记着你的脸色，是我等你的执着。你是我一首唱不完的歌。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是中国大陆歌手张靓颖演唱的《画心》。这首呢，同时呢也是电影的插曲，作曲的是日籍的这个作曲家藤原玉郎，作词的是陈少琪。来，我们来介绍这首歌给大家。张靓颖呢这个原唱呢用她一贯呢清亮漂亮的声音呢来演唱这首歌这首歌呢是西麦拉升西麦拉。升西麦拉是怎么一回事呢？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大调音阶的这个钢琴这个是西从钢琴的最左边呢，这边一直数过来哆瑞咪发嗦拉西哆，这是第一组从左边数呢，第一组、第二组、第三组，一直到这里是第四组，所以这里写西四这个是哆大，那这个是瑞这个是 C。它的英文名字是 C， 它的英文名字是 D。C 跟 D 中间的这个键呢，因为它比 C 高，所以它就叫升西。所以我们找到这个键呢，弹下去，我要唱哆，这就是升西大调就是刚刚我们说的那个键，升西的那个键呢，弹下去我要唱哆那这个是一等于升西的时候，那这首歌呢是升西。有没有注意到这里写个麦啦就是刚刚我们找到那个键弹下去呢，我要唱拉拉，那就是最后一个音是拉。对，你看，你是我一首唱不完的歌，所以这首歌呢就是升西麦拉我们最后一个音，这首歌的最后一个音是拉，那它就是麦拉那它的调号呢是升西。那找到钢琴呢，刚刚说了钢琴这个 C 跟 D 中间的这个就是升西。升西呢弹下去我要唱什么？拉这就是这首歌要唱多高升西麦拉。它是4拍子，就是一个小节有1、2、3、4拍子啦一个小节有4拍，速度呢76。我们来听一下，1、2、3、4，停停停，咪嗦啦啦哆西啦嗦瑞咪，魂魄呢前长后短，瑞有附点，然后咪嗦啦啦哆西啦嗦瑞咪，看不穿是你失落的魂魄。这个我们如果听原唱呢，张靓颖她的声音呢非常的清亮，很干净，很漂亮。那我们也来模仿她，咬字清晰张大口来张大口呼吸，张大口打开你的口腔来唱，这样会让你的声音比较清亮。来，从头停停停，看不穿是你失落的
魂魄，看不穿是你失落的魂魄。咪嗦啦啦哆西嗦哆瑞咪。哆瑞瑞咪有没有啊？这个瑞呢要延长半拍啊。我们在唱歌谱的时候，这个呢这个物化的这个瑞不用唱，但是呢我们在唱这个走这个旋律节奏的时候呢，它这个半拍是有的哦。咪嗦啦哆哆瑞。拉哆西嗦哆瑞咪哆瑞咪啊，这个瑞不用唱。猜不透是你瞳孔的颜色，颜这个颜，这个把这个颜色的颜的那个尾音，它的韵母啊念出来就刚刚好了啊。来，猜不透是你瞳孔的颜色，从头看不穿是你失落的魂魄。哎，太低了，高一点来。看不穿是你失落的魂魄，猜不透是你瞳孔的颜色。嗦咪咪瑞哆瑞哆西哆瑞哆西嗦啦，再一次。嗦咪咪瑞哆瑞哆西哆瑞哆西嗦啦，一阵风，一场梦，爱如生命般莫测。一阵风，一场梦，爱如生命般莫测。继续，咪嗦啦啦咪瑞哆西嗦啦，咪嗦啦啦咪瑞哆西嗦啦，嗦。跟这个魂魄一样，前长后短，有没有？来，你的心到底被什么蛊惑？你的心到底被什么蛊惑？来，主歌第一段唱完了，我们从头来，1、2、3，看不穿是你失落的魂魄，猜不透是你瞳孔的颜色。一阵风，一场梦，爱如生命般莫测。你的心到底被什么蛊惑？咪咪嗦啦啦哆西啦嗦啦咪咪，再一次。咪咪嗦啦啦哆西啦嗦啦咪咪，你的轮廓在黑夜之中淹没，淹没。哎，这里还有个咪哦，来。你的轮廓在黑夜之中淹没，再一次。你的轮廓在黑夜之中淹没。咪嗦啦啦哆西嗦哆瑞咪，看桃花开出怎样的结果？再一次，咪嗦啦啦哆西嗦哆瑞咪，看桃花开出怎样的结果？嗦咪咪瑞哆瑞哆西哆瑞哆西嗦啦，看着你，抱着我，目光似月色寂寞。嗦咪咪瑞哆瑞哆西哆瑞哆西嗦啦，看着你，抱着我，目光似月色寂寞。咪嗦啦啦咪瑞哆西嗦啦。来，这个快乐也是一样哦，前长后短，嗦啦嗦，哎，嗦有半拍，附点半拍，这个拉呢就剩下1/4，嗦啦。咪嗦啦啦咪瑞哆西嗦啦，
就让你在别人怀里快乐，快乐，快，用一点点力度，因为第一拍嘛，第一拍本来就重拍，对不对？快乐，这样子的这个用一点点力度呢，就会占一点点时间，这个乐就会比较短了。来。就让你在别人怀里快乐。来，我们从副歌2你的轮廓来，1、2，你的轮廓在黑夜之中淹没，淹没啊！这里要记得来，你的轮廓在黑夜之中淹没，2、3，看桃花开出怎样的结果？看着你抱着我，目光似月色寂寞，就让你在别人怀里快乐。接下来呢？就进入副歌了，来 ，so mi mi re do re re so mi mi 停 ，so mi mi re do re re so mi mi 停，爱着你像心跳难触摸，难触摸，这里还有个半拍啊，但是是咪来，爱着你像心跳难触摸，停，再来一次。爱着你像心跳难触摸，停 so mi mi re do re so la re mi so mi mi re do re so la re mi。 同学请注意一下，画着你画不出你的这个拉呢，是这首歌最高的地方，所以呢，请唱这一句的时候，无论如何核心都要 hold 住核心 hold 住嘴巴张大把你的颧骨就是我们常常说的把你颧骨这2块肌肉往上面抬那这个高音呢就会上去来，我们唱来。So mi mi re do re so la re mi la， 你有张大吗？肚子核心有 hold 住吗？这个啦 re mi 来，画着你画不出你的骨骼，再一次，画着你画不出你的骨骼。So mi mi re do re do si do re do si so la， 记着你的脸色，是我等你的执着。再一次来 ，so mi mi re do re do si do re do si so la， 记着你的脸色，是我等你的执着。mi so la na mi re do si so la。咪嗦啦啦咪瑞哆西嗦啦，你是我一首唱不完的歌，你是我一首唱不完的歌。唱到这里呢副歌也唱完了，来，我们先把这个副歌连起来唱一遍，再来跟大家解释这首歌整个的曲式的走向来，爱着你，来，爱着你是第4拍所以前面我们数3个空拍，1、2、3。爱着你像心跳难触摸，停，画着你画不出你的骨骼，记着你的脸色，是我等你的执着，你是我一首唱不完的歌。好，接下来呢这个我们刚刚唱的是第1遍，对吗？你看高帽子1，高帽子1，高帽子1，接下来高帽子1呢，间奏17小节，然后1、2、
3你的轮廓，你的轮反复记好啊，所以要回到前面去找你的轮在哪里。在这里你看，所以从主歌2开始。那主歌1呢？主歌1只有第一遍的时候唱啊，第二遍要从主歌2你的轮廓这里来继续走，走到哪里？走到记着你的脸色是我，隔壁高帽子1啊，2到底在哪里？来，2请跳25、26、27、28啊！所以记第二遍，记着你的脸色是我，跳28，等你的执着，我的心只愿为你而割舍，然后就结束了。这首歌是这个中间呢有这个一大段有一大段的这个间奏间奏17小节这首歌呢虽然只唱2遍，但是它的这首歌的前奏呢蛮长的前奏蛮长的，后奏呢也有一点长那中间呢17小节这里呢这个张靓颖小姐呢她有一段非常高的这个类似海豚音一样的humming那这一段呢一般呢我的学生都年纪比较大了那他们这一段唱不上去没关系，这一段呢我们就用的用 humming 的方式呢让它经过，所以这一段我们是不唱的，我们直接呢唱这个让它间奏过去，然后你的轮廓接第二遍。刚才第一遍呢我们已经逐字的逐句的交唱已经唱过了，来我们就来连起来唱第二遍同学说因为只有2遍那前面这个主歌1就没有唱到那能不能从主歌1当然没问题。好，那我们就从主歌1来唱，来代唱。来主歌1这个下歌呢是在第4拍，所以我们从0停来，我把节奏器打开，1、2、3，看不穿是你失落的魂魄，听猜不透是你瞳孔的颜色，一阵风一场梦，爱如生命般莫测，你的心到底被什么蛊惑？这是第一段这是主歌1。那我们如果是这个反复的话你的轮有没有看到这里你的轮这里反复在这里这个反复在这里，要从这里开始唱你的轮廓在黑夜之中淹没，这里还有半拍你的轮廓在黑夜之中淹没，看桃花开出怎样的结果？刚刚淹没的淹呢，这个拉咪咪这个还很容易分辨。结果我们只要把这个结果的结呢的尾音，它的韵母结，再把这个 a 再念一遍，在这里就不会抢拍了。来，我们试试看，看桃花开出怎样的结，有没有？在这里这样就不会抢拍了。再来一次，我们从你的轮廓来。你的轮廓在黑夜之中淹没，看桃花开出怎样的结果？看着你抱着我，目光似月色寂寞，就让你在别人怀里快乐。接下来接副歌，爱着你像心跳难触摸，画着你画不出你的骨骼。这个最高音的地方，请问大家核心有 hold 住吗？肚子要撑一下，嘴巴要张大。来，从爱着你来副歌，1、2、3。爱着你像心跳难触摸，嘴巴张大，
画着你画不出你的骨骼，记着你的脸色，是我等你的执着，你是我一首唱不完的歌。哎，这个唱到第二遍，唱到这里，记着你的脸色，是我跳这里等你的执着，我的心只愿为你而割舍。来，再来一次，来，so mi mi re do re do si， 跳这里来，跳25、26、27，跳28，do re do si so la。咪嗦啦啦咪瑞哆西嗦啦，记着你的脸色，是我等你的执着，我的心只愿为你而割舍。停，哎，唱到这里呢，这首歌《画心》啊，张靓颖好听的歌曲就为大家介绍完毕了啊。这首歌呢，请一定要到 YouTube 去欣赏一下张靓颖小姐的演唱，真的很好听。再回来学这首歌，就觉得真的有味道一定爱感 OK 了啊！今天画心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拜拜。